大家好，我是赛米，好久不见啊！今天呢，我学习了一个新的折纸，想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将这张正方形的纸呢，沿着对角线进行对折。打开，再这样对折，再次打开，然后沿着中间的这个尖儿呢，我们把这边这一张纸向中间折叠，这边也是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这样对折，折叠成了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沿着这边的这个痕迹呢，这样进行折叠。再打开，沿着刚刚的折痕呢，我们把这个呢往里边折叠。折叠好呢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呢再把这个尖儿呢向下面折叠一点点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沿着这边呢折叠一下，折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沿着这边这个痕迹呢，把这个往这边折叠。折叠好之后呢，我们打开，沿着刚刚两个折痕呢，我们沿着第一个折痕呢向里边折，沿着第二个折痕呢向外面折，然后再合并，噔噔就折成了这个样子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给它画上眼睛吧。我们的水鸟就做好了，是不是雄赳赳气昂昂啊？小朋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跟赛米一起折一只水鸟吧。这期的节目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